使用时长讲解来啦！打开包装盒，可以看到数据线、无痕挂钩、说明书和机子，然后咱们打开想要安装的精油味道。机子这个喷雾口标签撕掉即可，记得不能捅破哦。把精油盒子送的棉棒插入精油，再安装到机子上即可哦。机子总共有4个档位可以给大家选择，开关机只需要长按机器2秒即可开机。1档每隔5分钟喷雾1次，喷雾3秒，1瓶精油可以用4天。2档每隔15分钟喷雾1次，喷雾3秒，1瓶精油可以用12天。3档每隔30分钟喷雾1次，喷雾3秒，1瓶精油可以用22天。4档是长喷模式，没有间隔时间，1瓶精油可以用1小时。这就是4个档位的使用讲解啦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调控哦。